今天盈利28个，第二天输掉58个，你经历过这样的绝望吗？今天呢，我们来聊一个财友，他是我们一个群里的，他在群里呢说了一下他的最近几天发生的事情。事情的经过呢，就是在22号，他充值了2个，然后呢那个流水没有打够，然后晚上的时候呢去娱乐了这个百家乐，因为他是这个球赛跟百家乐一块去搞的，然后呢他遇到了一个15连的红，紧接着呢是一个11连的蓝，那一波给他带来了28个的收益。后来呢他也是提现了到了第二天的时候呢他就自我感觉有点膨胀，然后通过这个流水，然后呢去打这个流水想把这个返利的流水打够，然后去提现不玩了就是这个返利，然后呢返利输光了，然后不服气最后呢又充值了2个，充值2个输掉，然后又充值5个就是从下午发的返利一直到晚上输了是58个，就像他在群里面说的一样，跟龙断反龙连买红出蓝，买蓝出红，就是很差因为他呢不止一个地方娱乐他有2、3个地方，他说开奖结果都是一样的就是自己运气差，然后就是一堆的去反思各种问题，他也搞不懂为什么会无脑的去充值，说白了就是不甘心，上头，恼火这些因素加在一起就会造成他失性，然后疯狂的去充值不顾一切的去投注。他目前来说呢是输的本来呢赢回来28个还是挺开心的可能说这种东西怎么讲吧，就像别人说百家乐一样一夜天堂一夜地狱不过如此。今天呢你可能说达到了人生的顶峰，那么第二天或者说以后的某一天你会跌落到低谷，如果说你不调整自己的话，那么你会无止境的去输一直输到自己一无所有。我希望呢这个财友身上发生的事情呢，大家呢不要在各自身上发生，以此为警训。嗨，大家好，我是黑皮哥。然后现在我们在户外摆那个摆摊了本来今天是打算拍起那个户外摆摊的一些视频的，但是就在刚刚前1个小时一个朋友的话，他私信我说我的钱当时是怎么搞出来的，是什么情况呢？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他也是过年期间呢玩百家乐，然后输了9万块钱。昨天晚上吧，他赢了，他是充了4000块钱，达到3万多，他很开心嘛，他说要提，结果平台不让他提然后平台给出的理由就是说他的流水不够，然后我这里就怀疑了我说不可能啊，正常流水的话1倍就可以了，是不是？你既然能从4000打到3万多的话，那说明流水足够了嘛，是吧？怎么可能不让提现呢？其实之前我也跟大家说过很多平台确实它是不让提现的，就是即使你赢了，它有各种理由拒绝我们提现。我是碰到过很多次然后他今天刚好看了我的视频嘛，他说问我这个想怎么处理，我说要不你跟平台先好好说，如果实在不行的话，我就建议他嘛，你把你充值的一些记录都截图下来嘛，你肯定都有那些记录的嘛，就最近一些充值的记录全部截图下来，然后你说你要去报警，然后把他们平台举报了。还有网上面的话，我们可以查到那种跨境的，不管是国内还是国外它都有那个举报的网址跟电话的都可以举报的。你先把这些资料全部准备好了，再去找他们谈，应该是可以的。我之前也没有退给我只是把我的本金退给我了。所以说那个朋友的话，参考一下我那种方法，看可不可以。然后这里我再强调一下百家乐是真的很假很假很多朋友说，他说澳门不假，我们先不提澳门假不假，好不好？这里不谈了，好不好？就是网络的百家乐是千万真的是不要玩了，真的，因为你搞不过他的，就算你赢了，我们还想赢，这种心态已经被他打垮了嘛，你不可能一直赢，你今天侥幸赢了，提现了，
赢个几千块钱，让你提现了，你明天还想赢，即使明天又让你赢几千，但是你后面的话，也许的话第3天他会让你输，输了之后你又不甘心，不甘心之后你又去充值，充值之后又输了，又不甘心，又想回本。这种东西是无性的死循环。我之前的视频都说过 N 次了，我输了那么多我都戒了啊。所以我希望这些网友们千万不要再赌了啊！就靠我们这些劳动力吧，老老实实挣钱。你上岸也很快是吧？我都给自己准备了6年的时间来上岸，大家有什么不可以的呢？好了，今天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啊！哎，比较揪心这东西。好，拜拜。输红眼了，一共是输个27万。啊！我妈今天让我回家，回看看孩子，我媳妇儿也回来了。那你还有脸回家看孩子看老婆？我现在1分钱都没有，昨天晚上输钱，今天晚上输了5千。哎，真没脸回家。记了2来月了，这2天又上瘾，这玩意儿真坑人，后悔啊！我就是个傻逼呀，这回有记性了。我给他跪下都不行，我说给我返回来点都不行，这帮人这么狠。这一天，我现在一天累死累活能挣到170，一天干12个小时，不休息。你怨不了别人，只能怨你自己。现在我都打工4个月了，1分钱没挣着，然后又拉了1万块钱积分。这4个月离拉了，有点钱就想涨几百，有点钱涨几百，整全输了。哎，赢了，用1000块钱赢过1万。然后回家，我借个车回家，没脸在家待着。哎，多他妈可怜，饭2天连有没吃。你是有钱宁愿赌也不愿吃饭。你现在身上还有多少钱？身上还有200块钱。你回家给孩子买点吃的呀，100块钱能买啥呀？我俩儿子，我老儿子1个月1600，我大儿子现在上小学省点。他用我这么败家爹，真够呛，后悔了。我东北的，我现在打算还贷款，信用卡、花呗、借呗，还有京东。哦，都是些正规的。你现对。哦，你现在最急。零三个几千块钱，关键我现在的问题还不是还钱的问题。那什么问题啊？我这一头在还贷，一头在借钱，然后借的还在抱着哭的孩子，有时候没事玩两把也不大，所以我反正很矛盾啊！你就趁早戒赌吧，我怕你会越输越多，姐妹儿。就是我前几天跟你聊天说那个，感觉心里那种确实病态的那种感觉，就是说不赌好像心头压的是没事干的人，怎么说呢？说不清。啊，你那个手里那个值钱的东西，你准备买什么东西啊？有一点首饰，金的，金戒指啊。哦，那金子都手链好卖，估计也就几十克。几十克的话也能管大用。我怕你把这些金子、什么手表，还有那什么 iPad 卖完之后，你会不会拿着钱继续赌啊？我这个的话说难听点，一个月也就几次，但是怎么说呢，还是想玩，还是会碰一下，然后怎么说就感觉输完，然后你在这忏悔，然后你的输完了又想办法又去，你这几千块钱过几天一下子就洗白了。你是被谁给带进来的？被我同事，就是他在那边玩棋牌，然后我好奇，让他介绍给我了，然后推荐给我，我就下载了，就是刚开始就是赢的，慢慢的先几千，然后你反正赢的估计5万不到一点。啊，你这个前后一共输了几万？差不多16万。你听我一句劝，你就把这个话听到你心坎里去啊！你搞来搞去的话，你搞个3000、2000，你明天吐个7000、8000，你搞来搞去不行啊！这样，姐妹儿啊，哎呀，我知道你听不进去，反正我话就跟你说到这儿了哈，啊，想跟我聊一聊，刚坚持了半个月，又忍不住，又多了一笔债，想死又不敢，但是又觉得自己该死，活着就像个吸血鬼。哎呀，前
前段时间还在跟我说我的什么视频陪伴你度过这个最黑暗的时光，这个好不容易走出来了，就好好的就行了，怎么又去干嘛嘞？哎呀，就是刚才，然后就，就想起之前那些，就反正一时半会没忍住，然后又进去了6万，又进去了多少？我前后总共40多万。你刚刚又输进去多少？我刚刚又输了6万。6万？多久啊？我看我是先下了期钱，然后又说了就反正你也知道嘛，就一上头了就不控制不住。我这开直播开一晚上就挣了80块钱，搞到现在。对啊，我做兼职也就80块钱一天。本来我是欠我姐，然后我找我姐借了6万5，然后也是我最后就剩下的欠的负债嘛。然后就看那个比赛嘛，就英雄联盟的比赛，然后这2天就是在打那个季中赛嘛，然后就开电脑，然后就弹出来，然后手一痒，然后就想着一开始还赢了，我跟你说一开始就赢了，然后赢了你就控制不住了，就想那是不是可以再多赢一点回来那种。有句话叫做人心不足蛇吞象。对啊，其实道理我都懂，就现在又差不多又负债12万，之前的家里面已经帮我还清了，你知道吗？就哪怕我欠我姐的，这个家里面都知道的，都就说慢慢还嘛。然后我自己坚持了半个月，然后就在刚才半个小时以前，然后又输了6万进去。你到底是想怎么样？你非得整得你这个家庭支离破碎，你才肯罢手是吧？这个我谁也不想是吧？但是就是总是控制不住，你知道吗？就好不容易坚持了半个月，然后其实我觉得我今天，如果说我赢的话呢，可能后面还会输更多吧，我觉得。我告诉你，每一个输得家破人亡、妻离子散的赌徒，一定是在这场战役中赢过钱，而且是赢过大钱的人。因为你在这个过程中你赢过钱，你永远都觉得自己可以赢，只要控制好了就行，是吧？只要及时止损就好，只要见好就收就好。我告诉你，永远不要相信这8个字，这8个字会害死你的。其实我胆子还是挺小的，就是每次赢的话，我就每次赢钱的时候，我心中就1-2千的这个样子。但是一旦输起来的话，就人就像入魔一样那种感觉，就1-2万的。这个东西是一个挑战人性的东西，你千万不要去碰它。我告诉你，这个东西除了远离，别无他法。有句话叫做不赌为赢，这句话真的是真理。你想做真正的赢家，你就远离它。